又到了我们今年的新春计划。去年呢，我们是去松街友吃东西，买一些毯子给他们盖。那今年呢，我们就改一个方式，我们今年要去发红包给街友们，希望他们可以拿到一点点小小的心，今年过年可以好过一些些。大家好，我们是2006。今年呢，我们直接来发现金，让他们直接去购买他们所需要的东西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活动吧。有吗？我看。好，来。阿妹，我们给一个小红包，小小心意过年，你可以去买，还要买吃的喝的。新年快乐！快乐！这个给你，新年快乐。可以买你想要的东西，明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快乐！嗨，大哥，新年快乐！只是我们一点心意，你们你可以去买吃的，新年快乐 ！Hello，Hello， 这个给你，新年快乐！对，喂，新年快乐！啊，就一杯酒啊，你好，好好谢谢。快乐，发一个红包给你，给你买吃的，赚钱再去买吃的，爱你。希望我们这一点点的小小心意，可以让温暖他们新的一年。那我们2006，我们会持续做善意的活动。拜拜。